北京长安街突然特技封控，是因为胡锦涛的病危，还是因为千万人突然涌入了长安街的原因呢？传闻倒向张又侠的蔡奇风头力压习近平，与此同时，习近平操控防控疫情的最重要证人周先旺被抓了，这背后在反映着什么呢？中国各种极端天气在频繁交替的出现。多个地区出现高温，而青海却下起了大雪。这个时候，大家真的要注意了。每周6天新闻看点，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关注新闻看点，我是李牧阳。今天是美东时间7月8号星期二，亚太时间是7月9号星期三。北京的气氛越来越紧张了。有消息表示，今天的交通管制是尤其严重，交通管制升级为特级，封锁了很多道路，特别是长安街西、复兴路方向一直到301医院，全线都实施了交通管制，所有路口全都封了。据说呢，胡锦涛已经进入到了弥留之际，封路是为了方便各个国家单位、干休所、部委大院、机关大院的老领导、老部下前往医院探视。据说呢，昨天给胡锦涛注射了最后一针补脑干细胞针，然后就停用了。另外还传闻呐，蔡奇是带着中组部长石泰峰以及被出席金砖峰会的中共总理李强授权的国务院参事室党组书记主任邹晓东，趁着胡锦涛意识清醒的时候，曾拉上胡海峰进行密谈。据旅居澳洲的蒋广正先生得到的消息，胡海峰近期可能会出任某省的专职副书记，辽宁省的概率很大。对这个传闻消息呢，我们只能耐心等待一下，看看官方有没有什么动态。如果胡锦涛的情况确实像蒋先生所言，已经被停用补脑干细胞针，估计在世的时间可能不会太长了。至于胡海峰转任某省专职副书记啊，我认为这个等待时间呢也不会太长。省委专职副书记呢是属于副省部级官员，跟胡海峰现任的民政部副部长属于是平级。不过啊，虽然说是平级，但省委专职副书记他比民政部副部长呢有一些实权，而且在省委是排名第3，因此也算是升职。通常副省部级官员的任免，先是由中组部提名和考察，然后报请中共政治局常委会或者是政治局审批，任命之后会通过党内的文件或者是公开通报的形式宣布。一般来说呢，政治局常委会是每周开一次会，政治局的会议是每个月的月末开一次会。所以胡海峰如果转任某省专职副书记，公布的时间也不会太长，所以我们可以保持一点关注。不过长安街封街的这个原因，可能还跟另外一件事儿有关。最近一个阶段啊，每到夜晚慢慢见不到汽车的时候，就有成千上万的夜骑爱好者，在璀璨的灯光之下，骑车驶过长安街上的天安门广场。从白领到学生，人们都是以骑行的方式来缓解压力，享受骑行的快感。这一项活动呢，吸引了越来越多的人，已经成了北京长安街上的一道独特风景，形成了一股新时尚。夜间骑行呢，起码不用担心皮肤会被太阳晒黑。不过呀，其实只要是防护做得好，再加上保养得当，就算是白天骑行，也不用担心脸被晒黑的问题。只要经常使用德莫周勒玻尿酸补水保湿修护急救面膜，就可以对抗紫外线对皮肤的伤害，还能简单细纹、抗老化等等。那现在呢，蓝莓优品正在搞促销，购买这样的4盒10片装的德莫周勒面膜，会赠送给您价值220美元的这样的商品，或者是呢德莫周勒高保湿 VC 精华，或者是卸妆补水2合1氨基酸洗面奶，或者是 VA 晚霜，这3种呢由您任选其一。其实我倒不是说鼓励大家一定到白天去骑行，
只要能对中共形成压力，夜间骑行，我觉得也挺好。中共向来就害怕人群聚集，只要参加的人多了，中共就会感到紧张。特别是长安街上的那个天安门广场和中南海，那就是中共权力所在地。夜间有这么多的人，成千上万的人们集中涌向这个地方，那即使骑车是经过这里，也会让当局感到由内而外的紧张不安，因为他们担心中共政权会受到威胁。中纪委监委在今天发出一份通报，前武汉市长周先旺涉嫌严重违纪违法，正在接受审查调查。拖了5年之后，周先旺是终于被官宣落马了。通报呢没有提及周先旺落马的原因，但这个人呢是一个非常敏感的人，他有非常敏感的背景。有多位知情人对大陆媒体表示，周先旺是7月4号就被带走调查了。与此同时呢，他的多位家人也都被一锅端了。调查人员随后查抄了他们的家，其中有一位跟周先旺有直接联系的人士透露，被带走的前几天，很少在微信上主动跟人互动的周先旺，突然给这位朋友呢发送了一首南宋诗人戴复古的诗歌。这个人没有透露是戴复古的哪一首诗歌。戴复古呢，这是南宋中期的诗人，他是属于江湖派，以爱国情怀和反映民生疾苦著称，所以他的诗作呢，题材大多都是涉及到家国感慨、民生疾苦或者是个人漂泊等等这一类。周先旺突然给这位朋友发送戴复古的诗，是不是在借古人的诗表达自己的某种情怀呢？另外有知情人表示，周先旺落马是涉及到了前湖北省委书记蒋超良案。这个说法我认为有很高的可信度，因为武汉疫情爆发那个阶段，蒋超良是湖北省委书记，而周先旺是武汉市的市长。对习近平而言，蒋超良和周先旺这2个人就是2颗威力巨大的定时炸弹，随时在威胁着习近平。蒋超良是今年2月21号被官宣落马的，虽然官方也没有说明他严重违纪违法是什么原因，但是对于武汉疫情爆发阶段的各项措施，蒋超良可都是按照习近平亲自指挥、亲自部署在行事。早前曾有消息透露蒋超良跟一位副部级的官员一起吃饭的时候呢，曾谈到，从疫情爆发到封锁消息以及处理李文亮医生，都是中办严格按照习近平的指令行事。湖北当局所做的每一步，所采取的每一种措施，都是经过习近平批准的。作为时任湖北省委书记，蒋超良受习近平直接指挥，然后呢，他又按照习近平的命令再传达给武汉市当局。而作为时任武汉市长，周先旺是受蒋超良的直接指挥，然后具体负责武汉市的疫情防控工作。习近平、蒋超良和周先旺这3个人就构成了一条上下贯通的直线。大家都清楚，在武汉疫情爆发初期，武汉曾举行了4万人参加的万家宴活动。2020年1月21号，周先旺在央视采访当中说继续举办万家宴活动。可是到了1月23号，1100万人口的武汉就实施了封城，当时500多万人紧急离开了武汉，有900万人留在了城里。1月27号，央视原定是采访一名武汉的副市长，可是周先旺听说之后，主动要求接受采访。他在受访中承认前期信息披露不及时，还特别的指出，传染病有传染病防治法，他必须依法披露。作为地方政府，我获得这个信息以后，授权以后，我才能披露。作为时任武汉市长，周先旺的这个说法，不仅是把锅甩回给了中共最高当局，不仅是这个问题，而且是直接把中共隐瞒疫情的真相
故意让病毒扩散的秘密给踢爆了。换一种说法，周先旺等于是在说中共最高当局，在说习近平当局故意的让病毒蔓延扩散到全世界，形成大流行。因此可以说，最想把周先旺抓起来的人是习近平，甚至他更希望周先旺这个重要的人证从这个地球上永远消失，带走所有的秘密。其实谁都知道，在中共的体制内呀，周先旺早晚会被抓，一定会被抓，只是一个时间问题。但是在蒋超良被抓了4个多月之后，周先旺才被官宣落马，而且又是在习近平大权旁落这个传闻沸沸扬扬之际，掌握着习近平亲自指挥、亲自部署的重要证据的2个证人都被抓了。大家想一想，这意味着什么呢？是不是意味着倒习派正在收集老习的证据呢？昨天身形消瘦的习近平去了山西调研，他只带着何立峰，而负责协调习近平日常工作和行程、最应该随行的中办主任蔡奇并没有出现，他是去了抗日纪念馆出席了主题展览，还发表了讲话。央视的画面中显示，包括王毅、李书磊和张又侠等等在内的中共政治局委员，以及公安部部长王小洪等等很多高官都参加了这个活动。相比较而言，毫无疑问，这个活动比到山西调研的规格要高得多，重要得多。其实，如果是正常情况，在这个活动上发表讲话的人应该是习近平，而不是蔡奇。但是习近平昨天去了山西，大家想一想，这是有意的安排呢，还是恰好错过了呢？反正蔡奇在这个活动上是做了讲话。其实从某种意义上说啊，这个时候的蔡奇，他的风头明显压过了习近平。韩国的朝鲜日报指出，最近很多应该习近平亲自出席的重要场合，都安排了其他人替补上场。这家媒体呢说的比较委婉，说是习近平的替补，但事实上究竟发生了什么呢？文章当中指出，这种安排难免令人生疑，可能在中共的权力内部存在异常气流。有这么一个传闻表示，在习近平大权旁落之后啊，蔡奇是倒向了张又侠，因此呢，他得到了张又侠的支持，才在这个公开活动当中发表讲话。这个传闻是真是假，我们还需要仔细观察。但是从去年的中期阶段开始，大家可能都注意到了，习近平确实很少参与军队的活动，似乎在跟军方是渐行渐远。从去年的3中全会之后，各大战区频繁调动，苗华、何卫东是相继落马，出身福建31集团军的高级将领们，一个个的都被免职了，全军覆没。现在的中共军委只剩下了张又侠、刘振立和张生民，军队指挥权已经毫无疑问的是落到了有过实战经验的军委副主席张又侠的手上。博主胡亥指出，张又侠通过人事布局颠覆了传统的政工治军模式，重塑了军队权力结构。在张又侠的掌军路线图当中，渊源深厚的陆军司令李乔明确保了张又侠的战略意图贯穿到陆军体系，形成了陆军为王的核心。随后又通过李乔明，张又侠把亲信安插到了北部、中部和南部战区的关键岗位。曾在沈阳军区跟张又侠共过事的吴亚楠主掌着南部战区，张又侠的旧部黄明主掌着北部战区，而在中部战区司令空缺的情况下，跟张又侠师出同门的徐德清在出任着中部战区的政委，与张又侠履历高度重合的郑玄出任着北部战区政委。这些忠诚度极高的亲信将领构筑了张又侠的军中根基，也形成了从陆军到战区的完整链条，帮助张又侠已经奠定了军中的主导地位。另外，前不久有传闻表示，
与张又侠同出14集团军40师的中央警卫局局长周鸿许，他已经升任了中央军委办公厅主任。如果这个消息属实，那么又可以确定的就是他可以帮助张又侠进一步掌控军委核心机关。现在目前的情况啊，中共的5大战区当中，东部战区司令林向阳是习近平的亲信。不过早在5月14号呢，就有大陆的朋友向我透露，林向阳是确定出事了。这位朋友表示，极其可靠的消息，已经开始清算林向阳帮助过的商人和他的亲朋好友都被带到了北京。目前林向阳是不是真的被抓呢？官方还没有通报。但是大家也都清楚，在之前有过这样的先例，有些将领被抓了之后，当局始终不得通报，但是他们却从来没有再露过面。我们呢可以把话再收回来一点，即使林向阳没有被抓，事实上对张又侠也构不成威胁了。东部战区有3个装备精良的集团军，30多万兵力，但是在张又侠的部署之下，东部战区的北部、西部和南部都面临着不同的挤压，东部战区只能局限在东南一隅，战略空间很狭窄。北、中、南3个战区的主官现在都是张又侠的亲信。博主胡亥表示，这3个战区已经涵盖了8个重装集团军，战车、装甲车、坦克等多达数十万辆，而且在海空力量上占据着绝对优势，兵力有近100万之众，对东部战区形成了战略合围。倘若林向阳准备起兵去进京保护习近平的话，也将会被3大战区合力围堵，没有办法突破山东、河北等重兵布防，不能进入京畿要地，所以成功的希望非常渺茫。明显的重压之下，林向阳他敢轻举妄动吗？大约在1个月之前呢，俄罗斯方面呢就有情报说，张又侠已经封锁了北京，他亲自带队持枪巡逻。据说军队在包围北京之后，已经接管了中央警卫局、特勤局、武警和公安特警等武装力量。因此呢，胡亥先生认为，现在的张又侠对军队有绝对的控制权，在中共的政局当中已经形成了无可撼动的主导地位和强权核心。是不是这样呢？我们一起还是慢慢的观察。下面我们再简单的说说中国的异常天气，这一点特别需要大家注意。我每天都在关注中国的时政和民生的话题，这些呢都跟大家是息息相关。所以呢，如果您不想错过的话，可以免费的订阅一下我这个频道，这样呢，我们新节目上传您就会及时收到了。而且呢，对于新观众来说啊，您慢慢的了解一下我这个频道，就会知道这个频道只向大家提供最真实可靠的讯息。昨天山东济南突然出现了狂风暴雨，风雨大到人都难以站立，眼睛根本睁不开。狂风肆虐之下呢，许多树木和车辆被大风吹倒了，有的屋顶是被风给掀飞了。有当地的民众介绍，上午还是个大晴天，到了下午2、3点钟，天气突然骤变，先是刮了一阵大风，然后下了一点雨，接着就是电闪雷鸣、雷暴闪电，狂风大作，从没见过那么大的风，风雨交加，那阵水流特别大。有一位骑车的女子被积水给冲倒了，根本站不起来，连人带车就在水流中挣扎。幸亏呢周边有热心的民众及时伸手救援，才没有发生意外。暴风雨过后的大明湖畔，到处是一片狼藉，不少粗壮的树木被连根拔起，倒在了路上，有的树木被拦腰折断，其中包括一棵180年的老树。狂风暴雨之下，济南的气温骤降了12摄氏度，市区一下从火炉变成了水坑。而在此之前，山东也像很多地区一样，正在经受着极端的高温天气。大陆的气象部门表示呢，现在中国大范围的高温酷热天气是历史同期罕见的。
全国超过35摄氏度以上高温的地区超过了200万平方公里，有不少地区的气温甚至超过了40摄氏度。高温融化了柏油马路，热爆了水泥路面，连空中的飞鸟都被热得从空中掉落下来。在这样的天气里边，许多的人还得冒着高温坚持干活。有一名工人说啊，是什么原因让我在40摄氏度高温的天气依然坚持干活？是爱情吗？是责任吗？是梦想吗？都不是，是 TM 的穷的叮铃当啷响。在高温酷热之下，中暑的人越来越多，也有不少人在酷热高温当中失去了生命。仅武汉市公布的数据显示，今年已经有155个人因为中暑就医，其中5人不幸身亡。许多过去夏天呢相对干爽一些的北方地区，现在也出现了高温高湿的天气，俨然是到了中国的南方。一位北京网民表示，这种天气可以直接蒸包子，是不祥之兆。跟在高温蒸笼里挣扎的百姓相比呢，青海的人们又翻出了冬天的衣物。7月3号，祁连大草原突然降下了大雪，一夜之间白雪皑皑。到4号的早晨，积雪的厚度有半个车轮高。当地的气象人员告诉大陆的上游新闻，因为近期有一股冷空气经过青海，因此呢，当地降下了大雪，到4号早上停止了。据当地的网民介绍，当地气温目前只有7摄氏度，大雪还有20公分左右。通过视频中呢，我们可以看到当地的街道两旁、屋顶、路灯上等等，到处都是一片白雪皑皑，道路很湿滑，积雪还没有完全融化。有一位网民发帖说，大雪把我们帐篷也压塌了，刚生的小马驹也冻死了。当青海在7月飘雪，冻死小马驹的时候，华东、华南等大范围的地区却在40摄氏度的高温中烤人、蒸鸟、爆路面。极端冷热同时出现，交替出现这种状况，在我看来不是什么好的现象，大家真的要注意，这会不会有什么更大的灾难将要来临呢？大家知道吗？2008年汶川大地震之前呢，四川多地都出现了夏日飞雪、鱼群跳跃，还有各种动物反常的状况。还有呢，1976年的唐山大地震之前，也是出现了很多异常炎热之后突降暴雨的现象、地气冒泡的现象等等，都是不正常的情况频繁出现。前几天呢，网络流传的中科院院士、地球物理学家倪思道，疑似是发给某位老领导一个消息，表示他的团队研究发现了多地地下水位异常的情况，因此预测在8个月之内，会在某个地区发生强度可能超过汶川大地震的那种大的地质灾害。所以呢，我再次提醒大家，我们虽然不需要为此感到恐慌，但是千万不能麻木。在得不到中共官方任何准确信息或者是预警的情况下，我们做出一些相应的准备，永远不会有错。好了，以上就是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了，感谢您的收看，观众朋友，咱们明天再会。